亲爱的，你怎么了？不舒服？头晕。我看看。哎呀，额头有点热，好像发烧了。家里有药吗？你等我一下，我去给你拿。退烧药，退。怎么这边还有盒套？哦，上超市买。这个竟然还在。怎么了？套还是标准尺寸？这个小王八蛋想干嘛？听说。等一会儿，我在找退烧药呢。抖音。